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刘畅 Vlog。今天咱们来玩个刺激的项目。我现在在上海的一家名叫 Sky 级5风洞飞行的地方。等一下呢，这里将会有18级的大风，把我这个重达170斤的人吹飞起来，让我体验一下什么叫站在风口上，猪都能飞起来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了，我们现在就直接进去体验吧。 好了，我们现在终于进来了。今天是周日，人也比较多。随后我就进了休息室，签了一份生死状，协议内容大概就是玩这个项目之前，你要确定好自己是没有恐高症的，玩到一半吓死了，或者是机器声音太大，玩到一半机器意外给你吵死了。签了这份协议以后，都不关他们事儿了。风洞飞行其实就是通过一个垂直风洞机，在密闭的空间里面制造出时速200公里以上的向上气流，让人不借助任何工具就可以飞在空中，体验飞翔的感觉。 不费吹灰之力就能做一回风口上的猪。终于在等待了1个多小时之后，教练带我去飞行培训了。教练先是给我选了一件原亮色的飞行服，穿在我身上真是绷得紧紧的。随后教练呢又告诉了我一些飞行相关的手势含义，然后在椅子上面模拟了一下飞行，又给我戴上了耳塞、口罩，还有一个头盔。 好了，培训终于结束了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等了这么久，终于轮到我了。首先进入风洞机，先按规矩做出投降动作，然后等风速到达飞行的速度之后就趴下去。但我发现风给我顶的有点趴不下去了，所以教练就直接给我按下去了。哇，我飞起来了！但是飞行的高度实在是太感人了，大概离地面只有1米左右。 我一开始还以为是我太重的原因，后来我才意识到，原来是旁边的2个教练给我按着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飞行，控制不好的话，biu的一下就会被风冲到顶上，然后啪的一下就掉下来，那就完蛋了。我来和大家描述一下飞起来的感觉吧。首先就是觉得风声特别的吵。 还有就是吹出来的这个风居然是热的，然后飞起来呢也没有我之前想象的那种强烈的失重感，就是一种很奇妙的漂浮的感觉。然后就是脑子被风吹得一阵空白。后来2分钟的时间就要到了，风力变得越来越小，我就降落了。出来的第一感觉就是太热了。 本来就是夏天，还穿着一层飞行服，还穿着热风，弄得我全身都是汗，脖子上还被头盔给种了一个草莓。尽管如此，我还是觉得这次体验非常的爽，被风吹得慢慢漂浮到空中的感觉还是很神奇的。等下次练熟一点，我还要再玩一次，飞到机器的最顶端。总的来说，还是一次非常不错的新奇体验。说了这么多，还是给大家看一下教练的花式飞行表演吧。 好了，我已经回家了。今天我真是有感而发呀！人的一生真的还有很多好玩、有趣、刺激的时刻正在等着我们，所以趁着我们还年轻，想到就去做吧。所以我决定下一期视频我直接去跳伞，一定不要忘记来看哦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里就差不多就结束了。镜头面前的小伙伴们一定不要忘记给我点赞、3连、转发、收藏一波，谢谢大家了！你们的小小举动真的对我有很大的帮助。 这里是刘畅 Vlog， 带你体验更多新奇、好玩、有趣的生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